国内的疫苗研发的部分呢，目前已经进入临床试验第二期收尾的工作，预计是在七月底可以开始供应第一波的国产疫苗。因此，指挥中心现在要预作规划，鼓励国人踊跃预约登记。总统蔡英文13号召开国安会议，对国人喊话：接种疫苗的人越多，群体防护力就越强，台湾就会越安全。蔡英文内部召开国安高层会议，讨论接国人六大防疫措施，包含统筹指挥、落实防疫、掌握感染源、安定民心、疫苗陆续到位、鼓励施打、物资充足、不需强购、维持经济与金融稳定、专案追查假讯息。这些议题上，指挥中心都以高度专业跟他们丰富的经验，证明他们的判断与处置是正确的，请国人放心，相信指挥中心。根据疾管署公布的数据，截止至13号为止，全台共累计151,997人注射 A D 疫苗，但这样的施打数字真的太慢了。随着蔡英文宣布国产疫苗七月问世，能不能加速疫苗施打率，让人好奇。左手留给国产的，右手留给 A Z 的，哈，那医生跟我讲不行了，哈，不行换打，哈，这当然是很为难。不过我相信，大家在这里面哈，大家都知道打疫苗是一件重要的事情，那支持国产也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 A 类疫苗还是国产疫苗，最慢要七月才能双管齐下，但随着目前台湾疫情持续严峻，还有一个多月的时间才能等到国产疫苗。民众只希望疫情能早日防堵，在政府的协助之下安然度过这一次的难关。人间卫视唐伟哲、陈奕轩台北综合报道。